Hello， 各位兄弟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老头奥特曼，欢迎来到方舟生存进化的环太平洋模组啦。哎呀，我们又回来了，又要来玩这个帅气的机器人了。好，我们上一集跟上上一集呢，一共总共弄了大概这样子六只的机器人哦。那这些机器人每一个真的是帅爆了，真的是帅到一个极致哦，真的不知道到底要怎么选，每一只都很好看。除了外星人之外啊、哦，外星人没人权没有啦。然后待会呢，老头呢会想要利用这几只机器人跟这一只外星生物哦，来跟我们这个方舟生存进化里面灭绝的那个冰泰坦来进行对抗哦。我想要试试看，说这几只机器人呢啊、哦，直接上阵跟这个冰泰坦对打，看会有什么样的出路啊、哦，会有什么样的火花哦，想要做一个实验这样子。哦，那待会呢，我们应该会把我们这些机器人把它挪到像是这边前面比较平坦的地点哦，来进行打斗这样子。不过我觉得应该中间会有一些死伤惨重吧？会不会？我不知道哎，因为我这只机器人的血量目前是73,000，其他机器人的血量我是不知道多少啊。看一下，哦，少说也有个40,000多。哦靠，为什么这一只凤凰游骑士可以到这么多啊？还是说指令召唤的跟那个工作台召唤出来的这个能力数值上有差吗？然后这只是88,000哦，这整体的战力的话，这六只的战力去打冰泰坦，我觉得应该算是可以抗衡的吧。哦，我是希望不要有任何的损失啊，好不好？没关系，我们来试试看吧。来，我来吹一个口哨，让他们全部都靠近我。哇，哦，你们贴超近的，也贴太近了吧？啊，没关系，算了算了，至少我可以移动。我全部粘在一起，你看一看，哈哈哈，有点怕啊、哦，我有点怕。OK， 没问题。哎，你们这么爱凉屌屌，就让你们凉屌屌。我已经全部合为一了。OK， 然后呢，以防万一哦，老头怕挂掉，所以说呢。GOD 哦，老头用一下这个 Guard 模式，好、哦，老头用一下这个 Guard 模式 ，OK， 好，指令都吹好了，接下来呢，我们直接召唤我们的冰泰坦，好，我准备叫一只等级一的来试试看，出来吧，冰泰坦，啊，这个血量大概20,000,100,000,100,000,100,000,350,000的一个战力哦。来，直接吹个口哨，攻击，应该有办法吧？打！哎、欸，阿佐不打 ，Hello， 大家都卡住了是不是？那也太弱了吧！我靠，靠个几下而已。哎、欸，我们冰泰坦完全不能动哎、欸，而且，哦，原来我们的体型跟冰泰坦差不多，全部粘在一起啊！哇，我被冰住了，尴尬了。Hello， 大家请加油，全部裹在一起。我是要看什么呢？完了，我不能动了，谁来救我 ？Help me！ 我要被冰到死了，其他的也冰住了，每一只都冰住了，完蛋了。好了，所以说打冰泰坦最后是速战速决啦，被他冰住可能就变得只剩这个样子了，我完全动不了，完蛋了，死定了。有没有解啊？欸、有了，有可以动，可以动了。完了，我又被冰住了。哎、欸，但是好像可以攻击，是不是？哎、欸，我被冰住，但是我可以攻击，哎，可是我好像打不到他。哎、欸，他们都动了。呜，好、哦，又可以动，又可以动了。快跑，快跑，快跑，快跑！我不能左右，哦，可以，我可以左右了。快点，快点，靠死他，靠死他！啊，不要追我！哦，我先把他引过来好了。我们来稍微打个游击战，打赖跑，打赖跑。好，应该准备要跳过来了。哎、欸，没有，他落地。好，这招打不到我，好，我们先让我们后面那几只解冻一下。好，他的动作实在是太慢了，我可以轻而易举就闪过了。我可以偷打有没有？偷打个两下，呜，赶快跑。哎、欸，如果这个样对上树。森林泰坦打的话，应该会比较好打一点，因为森林泰坦没有什么牵制技能啦、啊。哦，就唯一就只有这个有牵制技能。
欸，啊，你们到底要不要过来啊？是有没有冰那么久啊？欸欸欸，醒了醒了醒了，该醒了，各位，该醒了。我都不动是怎样 ？Hello。早该动一波了，攻击，打，有没有攻击？哈哈哈哈，太急了啦，我急到没有伤害，快点快，攻击啊，快点快点，太贴了，攻击不到，这不是我想要的结果，哎呦，差点冰到我，算了算了算了，你死去吧你。啊，真的是受不了，浪费时间，我们还是乖乖回去好了。啊，说各位，效果并不是出乎意料的好，那直接就粘到底耶、欸！我觉得他那个攻击距离的间隔要抓一些，他是那个攻击距离的间隔没有抓到，哇，整个根本没办法玩，非常的可惜。算了，把我们带回家，我们还是乖乖的玩我们的召唤好了，好不好？哎呀，其他那几只怎么不过来？还在冰？还在冰吗？还在冰是不是？好，赶快把他们带回去，赶快把他带回去。我们接下来呢要召唤的是观众想要看的机器人哦。这边有两位观众呢，有一位观众他想要看的是军刀雅典娜哦。有一位观众说我想看军刀雅典娜，应该会很灵活。那我们来看一下军刀雅典娜，哎、欸，到底是有多灵活呢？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哪里有军刀雅典娜？哦，看到了，这边有一只军刀雅典娜，和我们等级用个1500好了，好不好 ？OK， 来吧，军刀雅典娜，全身红彤彤，我们来看一下长什么？哇塞！哎哎哎，按错按错，哇，好帅哦，全身发火焰哎、欸。左肩是什么？大自爆。然后是什么？不知火舞，嘿嘿，袭剑。哇，大自火焰，火焰漩涡，你们那喷火龙的火焰漩涡。哇，这只也他妈帅爆了！哎、欸，如果那个冒险圣哥有这一只，我买爆，好不好？哎、欸，真的好帅哦！有人可以告诉我这一只是哪一代出现的吗？看右键就是一个很像不知火舞的动作，然后 C 键就是火焰旋风啊，火焰旋风，旋风喷射火焰，超帅气！哇，如果用这一只拿来打冰泰坦的话，搞不好效果比较显著、欸，因为毕竟它的攻击都是范围性的啊，应该是说原地方就会有伤害，不需要靠近或是干嘛之类的。这个颜色配色也非常的棒，有没有？感觉就像是钢铁烧到有点类似这样过热，有点赤红赤红的这种感觉，感觉他全身都正在不断的加热当中，然后就会造成这种铁，好不好？额外铁就会这种加热，就会有这种就是怎么讲，我不太会形容、欸、就是整个烧起来，然后有点热度的那种感觉。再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怪物好了，好不好？这边有一个叫什么？正二，正二是什么东西啊？我们来看一下正二这一只。哇，等一下，这只，哇，这家伙比我们这些机器人还要大只啊！我的天哪、啊！哇，这只又是哪里来的生物啊？这只该不会是雷怪的朋友吧？哇，左键是什么？这干嘛？动作好慢。哇，超级 fire 地狱火焰，右键，哇，一个大怒吼哎、欸，这是超大只的 C 键，他干嘛？哇，地裂术，帅爆了！哎、欸，这只更大只，我认为这只应该跟泰坦王有的比了。这只跟泰坦王有了比，我这么觉得，有没有？左键是喷一些地狱火焰这样子，然后右键是一个生凄凄的怒吼，啊！谁吃我便当？我的便当！然后非常的生气，
啊，偷吃他便当的后果就是啊，准备变成一棵树这样子。哇，这只叫憎恨哦！我靠，这个怪物这个体型非常的可怕。各位看一下，你自己看吧。这边的机器人的这个身高，再配上这一只，将近两台机器人的身高呢。哇，这个搞不好这应该是第二集的吧？这会不会是第二集电影里面的最终头目啊？会不会啊？不过、啊、这个贴图纹理就稍微有点敷衍了、哦，比较没有什么纹理哦，感觉是全部都是光泽这样子，看起来觉得还好，但是我觉得体型大还蛮惊人的哦，这个真的是可以跟我们泰坦网友的比了，我真的是真心这么认为啊。有一位观众有留言呢，他说他想要看尤里卡，好的，我们就来看一下尤里卡。不过呢，首先我必须先下来，因为嘿，我要想要下来我才比较好召唤，嘿，借一下，哎。不能上去哦，好，可以了，好，我下来了。尤里卡是吧？我们来看一下尤里卡长什么样子。尤里卡是你，尤里卡突袭者，来看看尤里卡突袭者。哦，哇，这个也帅，这只跟那个黑曜石好像哦。就是武器有双刀这样子，跟那个黑曜石很像，但是整体的外形不太一样就是了。喂，右键是什么？跳起来擦地板，会有一个震波。C 键呢？哇，帅爆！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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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哇，这个直接胸口直接导弹一起发射这样。帅爆帅爆帅爆，很可以很可以，来就决定是你了。接下来呢，我要召唤一下我们的梦燕啊，来跟我们这只对打一下。我看一下我们那只梦燕哦，不是梦燕，是正二。哎、欸，召唤一只野生正二来打看看。打，哇，伤害没有这么的显著，我被他吼一下4700。来，右键遁地。好，施展我们刚刚那个连续导弹，连续导弹的伤害还蛮高的。哇，他整个贴到我身上啊！啊，这是一款机器人的连巴打游戏，你贴我，我贴你，你贴我，我贴你的游戏。啊，别，不要这样子看屌屌，恶心巴拉，恶心巴拉哥。啊！恶心巴拉怪，不要靠近我，走开！吃我的导弹，这样打要打好久，我要顶攻击力了。啊，顶个攻击力，说不定可以一击秒杀，也说不定。哦、啊，点个30000，哎、欸，没有到30000，再点一次。哇哟，有啦，这样单下伤还有到30000，我应该可以直接在28把解决掉，啊，直接秒杀，结束掉了。有点攻击力有差呢，打比较快，帅爆了！哇，我们现在又多添加了三台机器人，哎、欸、没有，添加了两台机器人加一只外星生物。来，我先给他排排站一下，实在是太帅了，一只一只慢慢把它排好。哦，不过依照现在这个打法哦，刚刚已经看到了他们这样战斗的方式，其实我有一点忧心，你知道吗？就是。到时候真的，我把所有机器人聚集在一起，然后打架的时候，我觉得场面应该不会多好看哎、欸，就是全部都粘在一起啊，会不会啊？我已经开始担心，到底能不能真正的好好的来一个机器人大战了，感觉好像有点力不从心的感觉。啊，奇怪，我那一只在干嘛？那一只是想要打怪物的，但是太大只打不到，是不是？你们需要帮忙，还是他被咬了啊？他被咬了啦！一咬三小、哦，他妈再咬试试看，再来啊啊！动保团体要出现了哦，没有啦。而且我发现啊，这只跟这只长得好像哦，你不觉得这个样子有点像是相似吗？感觉挺像的，有没有？超级酷，真的是帅呆了。这就是我们今天呢啊试玩的这三只，个人觉得还不错啊，不知道你们喜欢今天这一集的哪一只呢？
个人是比较偏向于中间这一只红褐色的啊，当然是这只最帅啦，帅爆了，有没有？应该也不能说红褐色吧，红色偏金色哦，真的是很帅啊、哦！那就给你们自己在影片下方留言吧，让你们自己去选哦。老头已经选了这只中间这只红色了，好吧？那么今天影片先到这里结束啦。如果喜欢我今天的，记得左下角个订阅，右下角个喜欢，或下方留言。我是老头，我们下一集啊。环太平洋模组再见面了，拜拜。